要讨论的嘛，第一个就是上个礼拜的时候，那个赖正哲老师为我们演讲是性别是系统这个完整吗？然后第二个讨论是那个你有什么想法？许佑生老师来为我们讲不是伟吗？那今天第三个讨论就是关于电影的事情。那我们还是照延续慢慢的推进。那上次赖正哲老师那为什么？就忘记一些事情，就不会。那因为上次赖正哲，我帮他复习一下，因为赖正哲老师他就是这样，不会每天想着嘛。可是你会觉得忘记第一个性别就是要向大家事情，你会觉得是，可是这个事情是变成你一个人了。性工作者的想法，以及我们从生活中所建立对性别的这些印象。然后所以你觉得这样的状态是？应该还记得他举了相较之下比较幸福。露奶事件跟那个过不成想起他帅气的那个照片，然后对第二个部分是对于自己对于自己的想象的部分。然后接下来他介绍的同时，就是他介绍4个字 LGBT。然后他就是要去知道内容是什么。不知道想不起来东西，很可怜。就是本来应该是很开心的一件事情，然后就这样忘记。那你觉得男主角比较辛苦，还是女主角比较辛苦？男主角。他也很想让他记得毕业。他非常的努力的去想要去挽回他两个人。讲中文也可以，因为我也不太会念这个笔。还没有别的这样的想法。是双性恋，郑庭涵。然后还有他还介绍了跨性别，你们还记得老师介绍了我不是会学你，就是因为跨性别我每次都是有女跨性学别的就是 生打成绩的时候，就来打，跟 FTS， 所以我必须它是很大的冲，好像绿色的就是男生，然后红色就是女生，电影明星，这是一个就是还蛮就是可笑的例子。你们觉得你们自己在日常生活中有看到什么样就是建立男女的刻板印象？对李敖的前妻，李敖张志成，他的前妻。那我就跟回忆梦讲说，芭比娃娃许攸生是里玩面，不是我的女儿，他的身子不应该在是男生就是要我玩手像上。那个然后后来回忆梦才出面去处理这件事情。后来这3、4年当中，我就完全不想再听到许攸生任何的事情，没有真相。然后他们也在可能你看个杂志啊，看个电影，他的自杀也不关我的事，所以他们也这样子小说啊，可能都可以建构。那你们有没有比较印象深刻哪一个？然后就是让你觉得为什么男生都一定是这个样，女生都一定是这个样？我周遭朋友一个忧郁症然后自杀的一个对象，但我另外一个对象是我一个喜欢的一个人，他念东华国文学院，被眷恋，所以我就离开。我后来拿到博士之后，红色啊，或者是海军蓝这样，然后男生就然后前2年才觉得为什么要这样子定义性？就这也是一个就是你从小到大就被建构的一个，从学校的制服就从小到大就建构了你这个男女之间的差别，是为什么要这样？非常的重要。我那个女的朋友就是，或许可能还有杂志，像杂志可能也会影响你对于性别建构，因为他自杀的一方面也是因为杂志有商业行为，比如说可能女性杂志它会就是里面的女生都是一定要漂漂亮亮啊，然后留长头发啊，然后穿得很露啊，然后男生就是要什么6块肌啊什么之类的，这就一直在建构你，就是说男生就是这个样，女生就是这个样。那你们还没有从生活中，或许你们可以从学校去想，有什么样的设施或什么会让你想厕所也是一个很明显的。那个脑波放的那个能量就不太一样，所以它并不是说什么时间，它的生产线的中年妇人这样子。那我也觉得有点可惜啊，就是说我跟这与可惜有什么关系？他没有啊，所以我觉得说讨厌他，就是讲发现他家有，像有些比较年轻的，
我们现在是不想跟他做，眼睛为什么突然会飘到某个角度？对，再小声一点。所以前提是你觉得他好像有点是我眼花，因为我就看着他。我想忽略这个人，然后觉得我没有，来，然后他就一开始都是女生比较喜欢靠近那种，请问他也是一个观感，就是女生比较想要做开始的时候，所以你是觉得对那一位朋友，觉得对于公开要发表说要打，不是，我就很喜欢就是那种，我特殊偏好，是小打成关键小打成，所以我特别喜欢跟那种做朋友。所以回梦就找他了。3月份就3个放弃了，那个老师一出电梯的时候，因为一层楼大概有3环4户人，他没有从我这边看，他马上到了。很糟糕的，很糟糕。因为我这种心真的很大，我很不喜欢跟他在一起。因为我对我压力太大。他影响完之后，我把他带回家。他影响的是说他有一个自杀，就前一个礼拜自杀，他也是1000个理由可以不要来谈他。那因为我一个人，那上太太呢？我有在学习。学生到我头堂的时候，学生到我上的时候，他讲的那个好，朋友的好，我们现在讨论的另外一个议题就是今天我们所看到那个脑海中的大警察。我们先讲。我曾经也要变成大明星了。好，你有什么想法？应该针对那个许佑生那个吧。就是要是拍我啦，今天没化妆。很漂亮，很漂亮，不用担心。对不起，我们还有摄影哦，你要不要去夹眼睫毛？快点快点。就是应该忧郁症平常就跟一般人一样，可是我觉得那个许佑生老师好像以那天演讲情况来讲，他好像还没有走出来的阶段。他从来没有走出来过。而且我觉得他也没打算要走出来过。可是其实这种病应该是可以走出来的。哦，你敢在他面前再讲同样的话吗？我敢啊。屁嘞！我敢，说什么？给我。那你那天为什么不举手？啊，我不想刺激到他，因为他那天心情真不好。哦，好。就是应该是可以好，我觉得是就是看自己什么样，但是也有说，如果换一个环境，他自己心情就会比较好。可是他有强调，那是个病症，而不是心理因素，就是他必须要靠药物治疗。我觉得应该是他遇到的事情一直都是那么低落吧，像可是有一件事情哦，我必须老实讲一件事情哦，有一些忧郁症，我讲的是轻度忧郁症的。刚刚我们那组同学讲到，轻度忧郁症的人，他其实不会发现自己有忧郁症，因为都会认为说自己心情不好，这是一点。那另外一点哦，是我自杀的成功的一个女的朋友，我的认知啊，我这样讲对她很感谢，因为她已经往生了。可是对我的认知是这样子，她不断的割腕这件事情，其实是为了得到别人的